Very excited now to introduce the next panel, which is called Big in China. Now, what many times happens is that you have these massive companies in China that are just are huge in China, but maybe here in the States or elsewhere, we've never heard of them. And so let me tell you that I'm very happy to have these guys. We have the CEO of the largest app store or app distribution site in China. We have the CEO of the largest software developer in China. Also, we have UC Web once again on stage with us, which of course is the largest mobile browser in China, and Tencent as well. So the moderator for this panel is Mr. Bo Yichuan, who is the president of Great Wall Club China. I want to welcome Yichuan to the stage. Thank you, sir. Oui. Thank you, William. Hello, everyone. I'm from China. My name is Bo Yichun. First of all, a quick question. How many people here speak Chinese? Quite a few. So we will speak Chinese. So actually, I do think this panel will be quite valuable for all the people here to understand more Chinese market, especially for people who don't speak Chinese at all. I'm so excited to have the executives of four leading Chinese companies being here as our panelists, including the Tao Liu, who just delivered a keynote speech. So we have 45 minutes, so I will try to keep the discussion in with 40 minutes and save a bit time at the end for the Q&A between the audience and our speakers. Let's start from self-introduction. Most content of the discussion will be Chinese. Yeah. Let me introduce myself in English, then I'll start speaking Chinese. Yeah. 我是张 Hongjiang. I'm Zhang Hongjiang, CEO of Kingsoft. As was introduced earlier, Kingsoft is the perhaps one of the longest one of the company with longest history in software and internet services in China. We have business in the gaming, in the office software. We are the only competitor from Microsoft in that space in China. We also provide services in internet and PC security, and we just enter into cloud storage services. I actually lived here for about 5 years, 30 years ago, and before I joined my current company, Kingsoft, I was managing Microsoft's R&D in China, basically built Microsoft R&D in China growing up, from zero to about 3,500 people, that's it. So it's a pleasure to be here. Actually, I'd like to add one more question. So, China is so far away, so why did you fly 10 hours here? So what is the purpose? Actually, it is a question for all the people. Actually, 11 hours, yeah. I have always been interested in to come back to Silicon Valley, and this is the third time I come back this year. This is the center of global innovation, in particular in the internet space, in mobile internet space. So, 下一位 speaker 来自 SkyMobi CEO Michael Song. Hello, everybody. My name is Michael Song from SkyMobi. It's a great honor to be here, join this meeting. SkyMobi was founded in 2005, and it was the first and the biggest app store in China. And before 2 years ago, we launched our IPO on the NASDAQ. We are the first stock focused on the mobile internet list in the United store market. Today, I'm very great honor to be here and introduce my company, and I want to find the right partner to come to China or outside China
because we have so many users come from over 100 countries user. Every day we add a new user over 500,000 every day, new user from the outside China. So I want to find the right partner, yeah. So your business is mainly about App Store, right? Yes. 我记得你今年在五月份我们北京的 GMEC 大会上 就是也宣布了你们一个新的一代的 App Store 的这个产品 yeah. 然后我们想知道从五月份到现在你这个 App Store 现在有什么最新的发展情况 OK in the May we launched our new App Store on the GMEC Beijing conference and just in 1 month Or a new user added 1 million just in 1 month. And we cooperated with the manufacturer in China before. You know, the manufacturer in China more focused on the mobile phone is so large and so many. Like others' products made in China. And now they launched their product overseas and we cooperated with them. And then business model is very different in China on the App Store, and I will introduce more details in the next discussion. 谢谢你，我知道那个于永福还有这个刘成敏，你们刚才已经做了这个 keynote，所以除了自我介绍之外，我就想请你们补充一些你们的公司和海外公司之间的一些关系，让大家更多的了解一下。 从哪一点也许可能会产生一些合作，好不好 ？OK， 虽然这个我们在美国已经开了 office， 但是我的英语很差，所以我还是要讲中文，抱歉。我的名字是于永福，中文的意思呢就是 lucky forever， 所以说这个大家记住，这个是一个 lucky man comeback， yeah， 这个我公司呢这个叫 UC Web， 它的意思呢是 UK Web， 我们创业在2004年。 其实我们呢就是想让用户有更好的移动互联网的体验 ，UCAN Web。 在过去的8年里边呢，我们这个从中国起步，同时呢在亚洲呢取得了一个很好的成绩，现在能够帮助这个超过3亿的用户有更好的互联网体验，其中在中国我们发展的不错，在印度、在中东、在越南、在南美、在这个非洲。 都还不错，但是呢，美国呢，我们还是一个刚进来的一个阶段，所以说我们要有更多的学习，要更加去努力。好，谢谢。好，那个跳，你刚才其实对腾讯更多讲的是手机安全，就是也请希望你补充一些就是全面的关于腾讯的一些情况，尤其是腾讯无线，啊，这个。 腾讯呢是中国的这个 Big Brother， 所以说这个要介绍的要介绍很长很长。对，那个其实不用永福提醒我，我不会一一介绍的，<笑>因为我们的业务实在是确实太多了。那我想大家都用一用吧，好不好？你们在这个 APP Store 下载一下，用一用就知道，搜一搜 QQ， 搜一搜 Tencent， 看有多少种服务。那 其实有些做的也不好啊，对，那我们还是要把它一个一个业务做好。所以刚才这个博弈群说不让我再讲安全了，我还是再介绍介绍安全。那我想在这个场合不想介绍其他业务，介绍反正也介绍不完。嗯，所以我们想现在在中国的市场上，特别是在全球市场，就是安卓的用户确实发展很快，那这个系统也比较开放。 安全确实是在用我们中国人的话说，就是装机必备啊，就是以后用手机上网，可能就要用到这个工具，所以我们要在全球范围内，特别是在中国市场，我们一定要把安全做好，让大家用着很放心，用手机很开心，没那么多烦恼，没那么多顾虑，谢谢。我觉得那个用那个跳啊，特别谦虚。 因为我个人确实为我个人为那个腾讯这家公司，中国存在腾讯这家公司，我也蛮自豪的啊。在目前为止，腾讯in terms of the market cap， Tencent is the third largest internet companies in the world， right after Google and Amazon， about $62 billion US dollars， 62 billion，
And actually, the most interesting thing for me is last year they generated about $4.5 billion as revenue, and from advertising, internet service, and wireless services. And the most interesting thing for me is advertising revenue only share less than 10% of the total revenue. That means for $4.5 billion, more than 90% are directly from users, but not B2B business model, which is advertising. So this is very interesting for me. Okay, a little bit about myself. Wu Yiqun, co-founder of GWC, which is the organizer of this conference. We are running a CEO member-based network focused on mobile internet. Meanwhile, we organize annually a conference, which is called GMEEK, once in Beijing, the other one twice a year. One in Beijing in the first half of the year, the other one here in US at the second half of the year. So back to our panel. So 我首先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啊，就是我相信在座的很多观众他们都对中国市场有特别大的兴趣，然后永福在演讲当中提到了中国和这个亚洲市场有方方面面的不同，比如说在用户的行为，还有在商务模式这些等等方面都有什么不同，所以我也想听听其他的几位在这方面有什么各自的理解，也请这个张博士开始吧。其实中国的市场的话，如果我们从几个方面来看，如果从这个规模来看呢，其实中国市场本身，尤其在移动互联网方面，已经能够跟世界上任何一个国家相比较，然后从这是从规模上，然后从这个竞争的激烈程度上，我觉得比任何一个国家都竞争的更加激烈一些。那么我觉得这是两个很这个重要的特点。另外一点就是说，在这里面的话，我们也看到有无数的这个创业公司不断的涌现，那么这样的话随之带来的就是一波又一波的这个新的创新。那么在这个浪潮里面的话，金山软件作为这个我们一个很长历史，然后呢也香港上市的一些公司的话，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这中间机会也非常非常多，就对于我们这样一个老牌的大公司的话，也机会也非常非常多。那么我想今天我们看到的还是一个开始，未来还会有这个随着移动互联网的发展的话，有越来越多的这个原来传统的工业的话会受到这个移动互联网的影响。那么今天我们已经看到这个开始，未来的话我想会有越来越多。好，那个Michael， 你刚才说到你们的这个 App Store 是有多少用户？有。是有这个，在中国呢？在中国每天有1000多万，每天1000多万，对对对。所以你能不能通过你的这个用户的这种分析，也帮助大家了解一下中国的这个用户有哪些特点？好，我相信中国呢是刚才一群讲的，就是移动互联网里面竞争最激烈的一个市场，可以这样的确信，美国有什么最流行的业务，很快就会在中国有拷贝。所以很多人说中国是一个 copycat， 而且不只是一个两个的拷贝，是也会有大批的拷贝。所以这点上是得益于我们在做很多中国的这个中国裔的和对中国有兴趣的这些参与者在这个领域。但是我们做到现在的话，发现就是任何一个完全拷贝美国的好或者其他国家的这个业务，在中国没有成功的，没有持续成功的。只是一个阶段性的一个市场上的一个热点，但是走下去的话都不成功。那证明呢，中国这个市场有很多独特性。这个独特性里面，我们从几个角度去看。第一个，在中国的话呢，因为在美国的话，它的经济发展的水平啊，老百姓的这个之间的这种用户的水平啊比较接近，所以它的这种用户结构，是一个结构。但是这中国呢是草根用户居多，
就是这种年龄很低，学历也不高，同时这个收入也未必很高，这样的一个群体是中国互联网乃至移动互联网的一个最核心的一个群体。这个他们的使用行为和这个所谓的我们现在在美国的通用的一些用户群是完全不同的。在这点上，我觉得在国外的创业者也好，想进入中国是必须要深入的了解他们，因为得草根者得天下，这点我觉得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方面。这样的话，大家有可能会很失望，就是那个又低收入、低学历的，那我们怎么可能从这样的一个群体上，这个有什么大的这个收入方面的期望呢？在美国有多少商业模式？因为本身在美国的知识产权保护比较多，所以它很多的商业模式啊，在中国其实是不能运行的。在中国的话，我们看到互联网上比较主流的三个生意模式，一个是广告，这是一个；第二一个是游戏，第三个是电子商务。那在移动互联网上，我个人认为呢，广告是一个点心，是吃不饱的。你吃起来的话，就是可以，有一些感觉，但是根本不够用。所以这个是我看到的一个市场。第二一个呢，就是游戏，在你饿的时候，它刚刚好能吃饱。电子商务很有想象空间，但是在你饿的时候，这个菜还没熟。所以我们看是这样三个市场。那么为什么在比如说我们很多的业务在中国去发展的时候呢？如果还是依靠这种广告模型的话，其实是很难做到规模营收的。这个是我个人的一个观点啊。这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挑战。那么游戏为什么愿意付费呢？因为用户有粘性，用户在这里面会有一个很持续的这种使用行为，包括他积累了大量的这个。资产的这种投入，所以形成了这种依赖。电子商务因为它和实体的生意有很多的结合，所以这个是用户有这个本身这个服务也好，产品也好，都是有成本的，所以这个付费习惯是比较天然的。所以我认为在这两个方面是有这种生意模式，但是在第一类的这种生意模式里面是在中国是很难做的。反正我这 SkyMobi 是上市公司，所以你不妨就非常简单的概括一下，比如说你们一年的这个收入是多少，然后呢有多是这个分配的这个模式，来源的那个模式分别是多少来自于广告，多少来自于这个个人用户。我们一年的营收在1亿美金左右，然后有60%是来自于这个游戏的，其他的不是广告啊，是图书 reading 还有 music。这两个业务，来的整个这些业务加在一起呢，能够占到了90%，广告业务占的很小。那个听起来情况和那个腾讯的情况也差不多，就是广告是非常少的。永福，你在刚才讲到这个中国用户和还有商业模式与这个西方有什么区别的时候，曾经提到了，你说美国人开车的特别多，一天有2个小时消耗在路上，所以呢，中国用户自然就会有更多的这个移动互联网的这种使用的时间。你觉得其他方面还会有一些什么区别呢？我们这个正在进入美国，然后其实 UC 在 Android 和 iOS 的 beta 产品已经发布了一段时间，我们现在有10几万的用户。其实呢，在对用户研究的时候呢，我看到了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现象，其实就是能反映出来中美之间用户 experience 方面的这个不同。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关于这个 green color 和 red color 红色和绿色。在美国呢，这个用户里边呢，这个绿色是一个好的颜色，所以股市上升呢是绿色的。对，这个红色呢代表 danger 危险，所以说这个股市下降呢是这个红色的。大家有看到这个美元是什么？ green money。 所以说这是在美国。在中国呢是恰好相反，中国呢红色代表着吉祥，这个所以过年的时候一片红，所以中国的股市上升是这个红色的，股市下降是绿色的。绿色呢在中国是有些负面的意思，所以说这个去中国的外国朋友千万不要戴绿色的帽子，这是有其他的这个含义的。所以说对于一个中国的这个 money 是什么？中国的 money 是 red money， 红色的钱。 green money red money， 你能够对于一个 engineer 来说红和绿是对和错的问题吗？不是，其实呢它就是用户的不同的 experience 体验。所以说我们在这个进行全球化的时候有一个战略叫 going global，
不是 going global， 不是把产品然后翻译语言然后这个发出去，我觉得这样很难有竞争力的。其实 UC 的国际化战略是 going global， 要运用这个全球的视野和全球的研发的资源，但是在重要的市场一定产品要本地化。所以我们当前在美国招聘的就是在美国的产品工程师和美国的设计师，为美国的用户去这个 design 的产品。因为对于这个我来讲，这个到底是 red color green color， 我现在搞明白了，还有很多地方我搞不明白。所以说呢，这个研发资源我们会共享全球，但是用户是这个方面的确有很多用户 experience 的区别。就像在传统方面，这个美国吃饭用刀叉，在这个中国、在日本、在很多亚洲国家是用筷子，你能说这两个谁方式对吗？不是，长期养成的生活习惯。所以说我觉得在这个用户体验方面的话呢，的确就是要这个找到更熟悉 local people 用户体验的人去设计符合他们需求的产品。这反过来也是很多这个美国的这个公司在中国发展业务的时候，其实像刚才说的长期的竞争力方面是有压力的一个原因，就是它基本上在中国是一个 marketing team， 建立品牌然后把产品翻译一下然后做销售，不会为这个中国的用户去做这个本地化设计。我举一个特别典型的例子，关于 MSN 和 QQ。 这个 MSN 在很多年的时前，这个到现在，现在应该可以了，是不能够支持同时两个账户登录的。因为对于美国的这个 MSN 的 designer 来讲，为什么需要两个账号呢？但是这个在 QQ 在中国很多年了吧，就可以多账号登录，这就是中国用户的 experience。 对，所以我觉得一定在产品上 localization。 好，谢谢。跳，你知不知道你们 QQ 总共都有多少亿账户？平均有没有计算过每个人是拥有几个不同的账户？每个人应该是1.7到1.8吧，就有的人是两个账户，有的人可能三个账户，有的人是一个账户，这样。也就是说，大量的这个中国用户在使用这个 QQ 的业务的时候，其实他每个人都有两个这个 identity， 那么一个也许是真实的自己，也许是某一方面的这个东西。那么刚才永福也提到了我想问的这个下一个问题，就是关于外国公司进入到中国。我相信在座的这个很多公司都有这种意愿想到中国来，那么肯定大家都很想知道，那我们中国公司在参与到本土竞争的时候应该注意到说什么，或者说现有的一些中国公司外国公司和这个中国公司他们有什么区别，在这方面就是说你有什么看法啊？比如说具体的咱们典型的例子，Google 在中国已经有好多年了，你会有什么评价？或者说 Facebook 还没有到中国，那也许某一天也会想来中国，你不知道你对这些怎么看？没有啊，对 ，OK。那其实刚才永福讲得很生动啊，其实那我听起来可能就是一句话，就是文化上的差异。因为我们不是做 device， 不是做一个硬件设备，可能通用啊 GSM 的标准在全球都是一样的，但是做互联网服务它本来就跟你的生活紧密相关，所以那文化的不同导致我们的服务在各个国家是很有差异的。腾讯在过去历史上就是跨国服务的时候，更多的成功案例可能都是通过投资或者并购的一些办法啊，你自己做的话确实相对是比较难的，它有很多问题，法律的问题，刚才永福描述的一些文化的问题可能就涉及到产品设计的一些问题吧，对吧。我觉得移动互联网像上午我听雷军讲的，就是说确实有很大的潜力，将来在各个国家的成长空间都会很大。但是我想就是说，如果复制我们过去在 PC 上的商业模式，或者复制我们过去在 PC 上成功的一些业务模式，可能都很难，让人看不到很兴奋的点。那大家私下的交流可能有一个相对兴奋的点就是游戏，但游戏其实也是针对无线平台开发的，如果你单靠移植单靠复制也可能很难成功。各个国家都不一样，
我补充一点呢，就是不仅仅是文化上的不一样，法律上的不同，那可能各个国家的产业也不太一样。比如说美国，我们经常来美国，那美国这个国家高度发达，是吧？第一产业，第二产业，这个各行各业的 IT 化都非常成功，特别是美国人不担心这个食品安全，但也担心，但是不像中国人那么担心。但也就是说，各个国家的问题面临的问题都是不一样的。就我们今天做互联网服务呢，是解决这个国民经济各个各行各业的问题，除了提升效率之外，还可能能解决别的问题啊，比如说解决一些用 IT 手段、互联网手段解决一些造假的问题啊，像小米手机可能解决一个传统行业的一个生产效率的问题啊，如何跟用户离得更近，使得这个设计、营销更敏捷，是吧？那我们国家的媒体可能和美国的媒体也不一样，对吧？媒体可能也不一样，所以。那我们在做这个其他行业的时候，各行各业，那以前可能我们用电视台打广告去塑造品牌，那以后人的眼睛都在手机上了，我们是不是用手机去塑造品牌啊？对，所以各行各业的营销模式、品牌创立的模式，甚至生产模式，可能都会发生很大的一个变化吧，对。所以长城会是一个很好的平台，就是把各行各业的人都聚在一起，让大家在用这个移动互联网怎么是提升各个行业的效率，不仅仅是说我们在思考说怎么玩游戏，那我想补充的就是这一点吧。我来补充一点，因为我本人在跨国企业也做过，在跨国企业在中国做过，然后呢现在到民企也试图在从中国走到国外。那么我觉得在跨国企业进入中国的时候，或者外企进入中国的时候，有两点非常非常重要。第一个是战略上要长期，就你要有长期的战略，因为我们看到很多很多公司他进来的时候就是我是长期的，但是12个月以后、3年以后，马上就变得不这个没有耐心了，就是因为你的这个 revenue， 你的收入可能没有你想象的成长那么快。然后这时候就忘掉了自己的是一开始的这种长期战略的这种 promise， 然后就开始做一些比较短期的行为，这是一个这个很大的一个问题。第二点就是在行动上要快速，在决定上要快速。那么这就是说你不能够什么的决定都要到这个总部去做决定，到这个几千里之外的总部去做决定，而因为中国的这个市场变化太快。所以就是说你很多决定应该在 local， 在本地来做，只有 local 的其实跟这个 local 的这个管理人员其实跟本地可能接触情况接触的更紧密一些，然后反应应该更快一些。我觉得两个就是说战略上一定要是长期，而这个执行力上一定要快，一定是 local。 那么当然对于金山，我们其实几项业务也都想走向海外，我们游戏已经走向了这个东南亚，那么我们的这个办公软件和我们的安全软件，我们正在往这个美国市场来推，所以这方面我倒是希望这个在座的各位这个在美国工作的这个朋友们，能够给我们更多的这个帮助。其实就是我们无论我们的办公软件还是我们的安全软件，其实在中国都非常非常受欢迎。那么在中国的办公软件的这个市场份额已经超过了微软。那么但是呢，在美国怎么来进入？是先进这个手移动的办公，还是先进我们的 PC 上的办公？那么是直接打我们手机上的安全，还是在先利用我们在 PC 上安全的这种优势？所以这块还真是需要好好去考虑啊。对，所以我在这做个广告，如果大家这个愿意帮助金山进入这个美国市场，无论是在安全上，还是在办公软件上，还是在我们的游戏上。这个会后可以来找我，我们好好聊一聊。我不知道那个在座的观众对金山办公软件有没有什么了解？应该说金山的办公软件在中国是唯一的这个微软的 Office 的这个竞争对手，应该可以这么说，是吧？而且呢，我们在中国的市场做的比微软早很多。Michael， 你在这方面有什么？就是外国公司进入中国，你有什么补充没有？我个人的感觉就是，
外资啊，最好不要轻易的进中国。这个我们看到啊，互联网也好，移动互联网好，基本上没有太多的成功案例，到目前为止说进中国比较成功的，除了微软以外啊，微软在中国持续的时间很长，就是纯软件公司，硬件公司咱们不算。这个我的感觉是这样，因为其实美国和中国的两个市场都是世界的极端，美国是创新力极强，很多好东西新东西都是从美国开始的，它是有创造力。那中国呢是有生产效率，很多世界上这个 copy 最快的肯定在中国，所有的好东西在中国都能见得到，它的竞争度也非常激烈。其他的国家我觉得其实从这个创新力和效率上来讲无法与这两个市场去竞争，所以其他国家呢都是用这两个国家的产品和服务，这个是有意思的。但是如果说你从这个美国的好也好，或者其他国家的也好，进入中国，你的生产的效率啊根本不可能，包括营销，包括刚才谈到的文化产品方面的设计的这种理念的差异，包括生意模式都是不同的。所以在这点上来讲呢，我觉得基本上不太可能成功。所以我觉得重点考虑是如何去合作，而不是说要进入，包括你在中国请几个雇员啊，是本地化也好，产品在本地化也好，也不太可能成功。所以重点是找到合适的合作伙伴。第二点呢，就是你在美国的优势如何把这些优势能够最大化程度的转化成你合作伙伴的给你的一个价值的补偿啊，或者是买版权，或者是大家建立一个合资公司，或者是怎么样，就是说你趁着你最漂亮的时候要把自己卖掉，在这个中国选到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合作伙伴，这样的话你才能够实现在中国市场的一些回报。否则的话我觉得真的说自己去投人投精力去做的话基本不太可能成功。其实呢，这个我不太同意这个观点。虽然呢过去在中国的互联网没有成功的外国公司，但是这个我想换一个角度谈这个话题。其实美国在过去十年没有成功的外国公司，在美 US market in internet PC internet era 这个 industry， 大家观察过没有？我昨天听另外一个人也表达过同样的观点。我告诉大家，就是美国其实过去十年的互联网，注意 internet， 没有过成功的外国公司，不是中国公司 ，no Euro， no Japanese， no Chinese。其实我们 UC 是对于这些问题有过深入的思考之后，我知道就是说像 UC 进入美国会有非常大的挑战，但是九月份我们在美国的 office 在 San Diego 成立了。为什么还要进入美国？我认为我找到了问题的核心，就是在互联网领域你要想在另外一个国家取得成功，比如说 UC 要在美国取得成功，一定不能够是一个外国公司，要变成什么？要变成一个这个中国裔 American Chinese American Company 才有可能取得成功。反过来对美国公司要想在中国取得成功也是一样，它要变成一个这个 American Chinese Company 美裔中国公司，这个是对于全球的互联网企业一样的。刚才 Tao 说那点非常关键，因为互联网本身是 service， 它涉及的就是文化，文化本身就应该是 localcompany 提供的。但是我们又每个人都内心这个有一个火热的愿望，我们要发展 global 的业务，所以说我们必须要认清这个问题。只有像传统的像软件像这些不是互联网的服务，所以它是一个标准的 product 产品，才有可能像那样的一个模式。所以我觉得在移动互联网十年之后一定能看到有大量的美国的公司在中国市场取得成功，我相信也有大量的中国的公司在美国取得成功。因为什么？因为这些公司不管是在移动互联网，这些公司都非常有愿望在对方在另外一个国家变成一个 local company。 十年前这些 PC 互联网进入中国有两个特点，第一个都是大公司，所以大公司进入其他国家的时候啊，都是那些分支机构，都不是一个真正的要能够变成 local company 的。但现在不管中国公司还是美国公司进入其他市场的时候，都非常注意跟 local partner 去建立一个好的 ecosystem， 让自己成为一个真正的 local 的 company， 成为一个 Chinese American company， 成为一个 American Chinese company。 对，我觉得这一点很重要。那你具体评论一下
如果有一天 Facebook 来中国，你觉得有戏吗？我觉得就是对于全球的互联网用户关心的只有一点，就是你的产品的服务提供的好还是不好，不在乎你公司这个后边的 brand name 是谁。原因，互联网的第一特性是 free， 所有的用户都可以免费的去尝试到所有的产品，包括 Facebook， 包括 Tencent， 包括所有的产品，这是没有区别。最关键一点就是我刚才讲的，就是你一定要能够适应本地用户的需求。比如我刚才举那个例子， MSN 在中国始终不明白用户为什么需要两个 icon 去登录。所以说虽然中国的这个 Microsoft people 告诉美国产品的这个团队说中国用户有这个需求，我估计5年到10年没有改过。为什么？这就是问题。所以说 Facebook 即使进入中国，所有外国公司进入这个互联网公司进入中国，如果你不了解 local people 的需求，一样没有竞争力。我觉得这是核心问题。好，谢谢永福。Tencent 腾讯，我想谈一谈就是腾讯来美国或者去国外发展这种情况。刚才你好像提到了主要是通过投资啊、并购这些方式，最近一两年非常活跃。我不知道那跳你能不能告诉大家，最近你们在海外有多大规模的投资，大概是一个什么数量？哇，这个在公司不负责这块业务，还真没准备这个数字。但应该在，因为我们是个上市公司嘛，这些资料还应该可以查到的。但就相比自己做吧，还是投资或者并购来的更容易嘛。因为你投资并购的话，那和我们公司的关系很简单，比如说决策就在人家本地决策，来的速度很快，还保留他团队自有独特的文化，不受我们文化的一些影响。最主要是我觉得是快，因为互联网服务本身确实刚才几位刚才讲的很重要，就现在企业比拼的是效率还是最重要的。所以我们在中国有时候在运营的时候，看到一些外国的大公司和我们在竞争的时候，我们经常会想这个问题，说哎呀，这个放心吧，他们搞不定的，对，太慢。再就是经常犯一些低级错误，就是你认为都是很低级的错误，他还在犯，那可能是对文化不了解，但同时他又把权力授予本地团队，非要管这个事儿，那可能这是个核心问题。那将来的话，我觉得就是说大家意识到这个问题，像永福说的，说你有强烈的愿望去做这个事情，那资本现在又有这个纽带去帮你去做这个事情，那我觉得将来的话，这个你中有我，我中有你吧。像美国的企业可能会在中国取得成功，中国的企业也有可能会在美国取得。那我觉得这个全球化的趋势是不可以阻挡的，它从各行各业一波一波来的，是可能工业产品的全球化，那将来服务也有可能会逐渐的全球化，我觉得也是大趋势吧。好，谢谢跳。然后我们现在离这场活动结束呢还有3分钟的时间，我想留一个提问的这个机会。我不知道在现场的观众对我们这几位中国公司有没有问题，如果有的话现在可以那个现场举手。好，有好几位，不过Lady first 那边有一位女士，要不然你直接过来吧，好吗？So come here. 有奖品。Thank you very much. So I actually have 2 questions for Tel. Primarily for Tel, I will ask it very quickly. And I will speak English first, and then I can talk in Chinese. So the first question.Yeah, sure. So the first question I want to ask about mobile advertising. Actually, just now, Michael has also mentioned about that. It seems that, you know, advertising on mobile is not very promising from, you know, most of the people's perspective, especially in China market. So I want to ask Tel, you know, how do you think about it? Do you,bullish on mobile advertising, and how important it is in your strategy.
So, 就是第一个问题是想请问一下，就是关于 mobile 广告方面的。那么就是说，刚刚也提到了，就是说 Tencent 大部分的这个 10% of the revenue 就是很小部分是来自于广告。那么mobile 广告好像也不是很被看好，特别是在中国市场。想请问一下您，就是说，在您的 strategy， 在您的 portfolio 里面，认为它有多么，它是不是很重要？嗯 ，I will quickly OK, sure, thanks. OK， 那非常好的一个问题啊，就是那互联网的商业模式主要是广告，所以因为如果大家都看好游戏的话，那也很麻烦。说在座都做游戏，全民做游戏，那可能对对，那游戏里面可能也要插广告了，对啊，那是很麻烦的一件事情。我觉得最好的商业模式还是广告，对吧？因为对用户来讲门槛低嘛。但是无线广告确实像刚才这个提问者讲的，发展还是很慢的。我经常见到朋友说，在今天上午又见到一个做无线广告的，他就不像做游戏的人那么兴奋，说这个收入总是 double 的 double， 我们的收入总是这个也在增长啊，可能是10%、20%、30%这样的。哎，但有一个问题很重要，就是说这是个商业的问题，就是说大家可能今天做无线广告都是原来用互联网的方法啊，比如说你搜索广告关键词啊，还有弹出一个 banner 是吧，在这个手机屏幕弹出一个 banner。 我觉得这种复制 PC 广告的模式啊很麻烦，对，因为它不适合这个手机的屏幕啊，可能不适合它的应用场景。本来我就想在一两分钟之内解决一件事情在手机上，结果你弹出一个广告是吧，弹出一个广告可能半分钟才拉出来，那这是个很烦恼的一个问题。所以一句话吧，就是说我们在手机广告的商业模式上和表现形式上要创新，如果没有创新呢，我认为也没有太多的前途。但是做广告的朋友们就是不要失望，就什么呢，我经常在机场观察，就是以前大家下飞机的时候看完短信可能就东张西望的，还看看旁边那个大牌子，那今天就不同了，今天你下飞机以后他可能看完短信就看邮件，看完邮件以后就刷微博等等，就是一路都在低着头走。也就是说机场上有多大的广告牌大家都不看，所以尺寸大也没有用，因为人的眼睛在手机上。所以我觉得说眼球在哪里呢，将来的商业广告的机会在哪里，我觉得这个结论是应该是有的。所以长期来讲我觉得对手机广告还是看好，但总的来讲需要创新。其实我们已经没有时间了，但是我看这其实还有很多问题，但是尤其这位先生从这边又走到这边啊，特别着急，我想还是给他提一个非常非常简单的 as simple as possible。Thank you very much. Obviously, we agree that India and China are the big markets, right? Maybe China first, then India. I'm based here, but I'm originally from India, so I would like to know your thoughts on what do you think can India and China do together, partner, to make it better for both of them, synergy, because they are 30% of the whole world population. So what are your thoughts on that? 我觉得是这样，就是说目前的 UC 在印度的市场呢超过了20%，在这个有一定用户的基础上呢，其实我们更积极的跟印度的这个合作伙伴展开了这个合作。现在中印之间的这个公司之间的合作的话呢，其实针对印度市场还是有非常大的机会的。就像我刚才讲的，我们在印度就会让自己成为一个这个 Chinese Indian Company，所以说呢我们必须要在 local 的这个建立 ecosystem。 我觉得 long term 来讲的话呢，还有一个这个机会，就是中印之间这个合作为这个 US market 提供一些这个产品，特别这个在一些游戏产品或这些方面，我觉得中印之间还是有产品合作的机会的。因为时间原因，我就是比较简单的这个回答，如果您是这个希望跟 UC 在印度、在中国或在美国展开合作的话，您可以去访问一下 www.ucweb.com。 好，谢谢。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your attention of this panel discussion. Actually, I do believe there are many more questions for the Chinese companies. Actually, I think no matter you are interested in how to partner with Chinese company, how to get success in Chinese market, how to know better Chinese users' behavior, and I think the best answer will be very simple and will be included in the 6 words that I'm going to deliver now. Come to our conference next year in Beijing. Thank you very much.